有请下一位同学出场，有请。啊，好帅，来打个招呼。大家好，我是李思聪老师班级的张泽宇。泽宇加油加油，你看同学们老师都给你们加油，这是你换班的第一堂，对不对？对。还好吗？换完班之后还好，就是有点舍不得。舍不得什么呢？就是上次我说换班的时候啊，扎西抱着我哭了，然后还说了一句，兄弟我舍不得你呀。我下次想给太爷爷唱一首歌，所以我能换到李思聪老师班吗？哎呦天哪。啊，扎西，你当时真是这样，我没看到。哎，你真哭了？对，我真的想是有点舍不得啊。不需要舍不得，你们不是每天都见面吗？大宇，你在阿松老师那里上课都学到什么了？都教你什么了？老师叫我之前给我了一个惊喜。我开门，我谁呀？谁呀？噔噔噔噔！哎呀，老师，是我。哎呀，哎呀，老师，太爷爷，太爷爷，你好，嗨，你好。你知道为什么我今天会来拜访你们吗？嗯，不知道。想帮你写一首歌。谢谢老师。送给你感恩的家人和太爷爷嘛。嗯，我要来感受你们家人的那个凝聚力，还有温暖。对，是我就练琴的地方。尤克里里。对。哇，我觉得这些照片很有趣。哎，那都是他妈把我们俩活动的像都做个台历。我也来啃西瓜呢。太好玩了。你觉得这首歌要对他说什么呢？祝他一定要长寿，永远在我身边。嗯，我永远爱他。这小子啊，又调皮又淘气，但是他很聪明，也懂礼貌，我出来溜达他都陪我，所以在我心目中啊，他是我们这个大院当中最好的孩子。哎呀。哇，这么大！大鱼过来了。爷爷最喜欢吃的就是鱼。你先给爷爷来。爷爷这，这美好的时光让我开始有一点点感觉，要把我们内心的爱、对家人的爱，把它酝酿成为一首歌，有这种节奏，积极向上，阳光。励志，这种感觉，就弹一个 C chord， 对，李老师特别的用心帮我写这首歌，这个歌要走向幸福的道路。太爷爷这次没来。因为上次从北京回哈尔滨的时候也坐了8个小时的高铁，然后我都累，爷爷他就说不累，然后我想帮他把那个座椅靠背放下来，他就说不放，因为他说他是一个军人，要挺拔，不能给后面的人造成麻烦。你看看，然后到家的时候脚肿了，肿了3天才缓过来。哎呦，那太辛苦了。我准备了iPad， 怎么样？我们可以视频跟太爷爷聊天啊？现在吗？真的 ？OK 啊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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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好？来来来来来，我们这样，太爷就可以听到你唱歌了。
我也要借此机会把这首歌献给我的爷爷，因为我爷爷就像泽宇的太爷爷一样，他是一名军人，在我们的老家他是第一批共产党员，而且是我们家乡的那个共产党员的发起人。我觉得爷爷当年才25岁就有这种爱国的精神，他的这种伟大的精神呢一直放在我心里，所以今天我要把这首歌献给我爷爷。太爷爷，谢谢您陪我成长，我会以后保护你的。你的手抚平风浪，拉着我一步步成长，迈向越来越远的地方，迎着光，绿军装，金色勋章，你的故事来，我们一起跟太爷挥挥手，1、2、3。谢谢李思聪老师为我写给我送给太爷的歌。主持人很好，真心感谢李老师为我们爷俩又写歌又谱曲，非常辛苦了，我非常感谢。我感到很感动，因为我能够帮他写一首歌送给太爷爷，这首歌也是我想送给我的爷爷的歌。嗯，所以这也是一种传承哈，是一种传承。然后通过这个节目，我有机会来到这里当老师，也有机会为孩子们写歌，其实这是我们当音乐人的一种使命吧。通过音乐，能够传承下去，爱的力量。谢谢谢谢。他表达非常清晰，这个表达很重要。他第一个是表达了感情，尤其英雄的小拐杖，他这一句话就点出了他特定是给这孩子写的，只有他这个家庭使用，别的地方可能不知道英雄小拐杖什么意思。这完全我们看过以后就非常明白了，这一句话太有特性。还有他最后那几句话非常欣赏，像这样的句子，谢谢你听我歌唱，谢谢你为我鼓掌，有一天我会长大变成
你的肩膀陪你去看最美的夕阳，这句话点睛了。他好就好着他这个传承的一种思想的内涵，他放在最后，孩子之间和爷爷之间他有一种继承，传递了真爱。我向你学习，谢谢，哎呦，谢谢，向你学习。谢谢傅林老师又给我们剖析了一下这首歌。这首歌呀，我觉得适用于每一个小朋友唱。从我们开学的时候就在说一个问题，我们小朋友好像缺少很多歌。李老师，我们一起来。好，没问题。我们一起来。对对对，经典不能忘，但是我们还是要有很多很多新的一些适合他们当下的一些语言语境，还有音乐的形态。确确实实是在给泽宇夺身定做了这样一首歌啊，我是爷爷的小拐杖。这一下就让我想到，你看咱们开学典礼的时候，泽宇从那儿上台，爷爷扶着他就像一个拐杖一样，点点滴滴吧都融在了这个歌里。这就是我觉得凝结起来的是几代人对老一辈的爱。老人家是一个老战士，这是我们的国宝，是我们的英雄。真的，我们要向这些老战士老前辈送上我们的敬意。今年春晚的时候还引用了总书记的一段话，在说什么叫英雄。说英雄是历史的记忆，时代的辉煌，民族的偶像。他能够看到重孙子这一辈儿啊，能够有这样的幸福的生活，能够在这样的氛围当中来度过他的童年。我相信这是他们年轻的时候一直在追求的，今天实现了，老人家肯定特别开心。在这儿，对，我们也隔空吧，再一次的祝老人家健康长寿。